大家好，我们不是魔女的，我们是要去抓鱼，马上就要去抓鱼了。好了，请大家关注我们，我们要去抓鱼了，骑着摩托车去抓鱼。看看我们这个装备，对，好多人不是问我们这个下雨怎么办吗？就穿一身抓鱼的衣服就完事儿了，就穿一身抓鱼的衣服，就是路上也能抓鱼。太土了，我的天呐，太土了！我不想穿这个鬼东西。这是2019年的流行款啊，就是这个米蓝，这个蓝色的，这是2019年的一个流行。这个是蓝黑色的，我天呐，太丑了。我们今天不知道到哪，到那个什么巴素方向。好了，走吧，下着雨。看一下现在的路况，我的天！我们现在到浪拉山，啊，4300多，天啊，现在在下雪，山上在下雪，我去，冻死我们了！你看这个蓝色雨衣、红色鞋子的，我的天，我的衣服里面取消了手兜了一兜兜水，然后全部都流进了鞋子里。哇，太冷了，太冷了，这手。你看山上都是雪。